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老杨教拳剑85式分解教学。今天继续学下去，今天学习第47式抱虎归山。抱虎归山是在十字手后面的啊。我们第二段一开始就是抱虎归山，那个抱虎归山我们讲的已经比较详细了，入门的在这里也拍过了。所以说呢，你如果抱虎归山没有学习过的呢，可以到前面找2个视频，一个呢是分解教学里面有一个抱虎归山，然后呢一个叫85式入门辅导，我们在这里拍，后面有人跟的也有个抱虎归山。所以今天我这个抱虎归山呢，我们就简单的复习一下。好，下面我们前面是十字手，我昨天说过，我们的左脚翘起来。好，第一个动作，左脚内扣，左手往后撤，这是眼睛看左手，然后站稳，身体开始转啊，我们转身向后，西北出脚，脚跟着地，这是右脚出脚。然后开始弓步的时候，右手往前揉，这是搂腰，在腰的地部，左手往前推，左脚跟蹬一下。下面是捋啊，我们这个动作呢和这个揽雀尾那个动作是一样的，再转身搭手往前，然后后坐往前推。啊，这就是抱虎归山。抱虎归山的方向，记住是在西北，这个记住就行了。因为我们每次做的时候方向不能搞错啊。有的人呢就是可能就是转得太厉害，有的人转得不够厉害。但是我们就是45度向西北方向转，这就是抱虎归山。下面我再做一遍，我这个就是按套路方面做，因为我们前面都学过了，所以呢我们不仔细分解了，大家再看一遍就行了。我从这个如风势笔开始做十字手，然后接着做抱虎归山，踩下去。我们起来的时候，左脚翘起来，扣脚，侧手，眼睛看左手。好，提右脚，转身，西北，右脚跟先着地，然后右手是揉，左手是推。下面是捋。这个和是揽雀尾一样，挤，再按。好，抱虎归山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好，今天我们这个分解教学就到这里啊。如果不清楚，我说过了，前面去看。好，我们明天再见。